다보 좀 좀. 올라서 다 되는 거랑 저기 등기 남갈이야 아니 소소기 에야 다 등기 남갈이야 소소기 제오기 참 데데 지리야 아니지 어야 때베다 보통 좀 된데 시작해 봐지 유 삼바다 좀 된데 도지 등기 추대는 뭐지기 동안데 삼로 땅도는 질럽 첨보래 산지 원소 쟁이지기 고수 상下교인자 산게의 응의기 질럽 첨보지기 요래 그러와 다 남비 도바상기 좀 된데기 진주 칸데지 있는 참매기 될이야 겹수다 겹수 회사다 대바다 타위 겹순도사 오다 차주바 피사기 된데기네 삼기 미켜바 된데지 차대유도 진압 첨보래 다 된데지 삼 땅투나 땅버래 땅모투나야 다 소소랑이기 칸라 콤바슉 첨바 여행이기 된데기 안에 통항기 군이지 도조체네 곰쇼아那我们首先观修呢，就是在我们大概是额头呢，大概前方大概一个手肘，一个手臂长的距离呢，那观想就是有导师释迦世尊。那世尊的身上呢，如果可以观想，就是如同菩提伽亚正觉塔、金刚座正觉塔里面的世尊像呢，那是最好的，因为呢，这一尊佛像呢是曾经亲眼见过世尊的一个居心弟子呢，那他所塑造的，所以如果能够观想这尊佛像呢，那当然是最好。那如果说观想不起来，那也没有关系，那就观想和我们自己最相应的这个世尊呢，他的身像，那就在我们的前方虚空。다 되는지 삼는다. 다 되네 디엘이야 예라 지진 잠배야 예라야 계속 잠보 공부. 어다 계진 지진 잠배야인데 삼모타규 계진 지진 잠보 공부 아니 계진 주규 대대베 사바도 삼모타규도 계진 주규 계람기 림베기 어다 대답 예외세계 디엘라 지진 도마데 체레시레 어다 된데기 예외세계라 소바 대답을 예 사바. 念的给嘎下。那我们就观想世尊的两旁呢，就是有持世还有文殊菩萨。那持世菩萨呢，也是弥勒菩萨。那弥勒菩萨呢，他是深见派的传承的代表，广行派传承的代表。那文殊菩萨呢，他是深见派传承的这个代表。那他们的四周呢，我们就可以观赏，就是有其他的八大菩萨，那或者是度母啊等等，观自在菩萨等等呢，我们都可以观想在里面。한디 와델이야, 디 와델이야, 아니, 어야, 로종게 땜베다고 개세침보 시월라다. 어다 대답이기, 이엘이야, 공부루두다, 파바 토멜라 소바, 겐도 총이다, 아니, 벤도 좁딘라 소바, 대다 유, 삼바다, 대다 사몬타규기, 규바지 차기 열애라, 아니, 오마바도 신, 샘잠베기, 신대기 수요 체세, 어다 대대지 차기 열애, 대대지 유, 삼. 那在他们的下方呢，我们就观想我们最主要的这个修心教主呢，也就是齐天菩萨，所以观想齐天菩萨。那齐天菩萨的四周呢，就是有龙树还有无着。那我们可以把龙树还有无着呢观想成就是一位是深见派的传承祖师，那一位是广行派的传承祖师，或者是呢观想他们一位呢是中观派的开大车鬼，那另外一位呢是唯识派的开大车鬼。단디 와델이야 장관라마 종가버 첨부 다 소소라니기 최규리메기 가레이네 장관라마 종가버 첨부 기루바지네 텐데지 사카바기 템베타보레 다 디나시 닝마이네 오게르보체 어다 디나시 가뉴이나 멜라르발라 소바타 텐데기 가레 사유 땅나 어다 되게야레 라 어다 텐데기 리소마체베타네 다지 한손 당한저 야나기 규바이나 데네 소소기 깨비텔라타 어다 텐데지 상로치다
다 디기 첼로 리메기 리소마 치발라 다나 자야라 펜도 첨보 요래.那除此之外呢，就是他们的下方我们就观想的是宗喀巴大师。那宗喀巴大师会观想宗喀巴大师最主要原因呢，就是因为我们目前呢是格鲁派的嘛，所以和我们最有缘的呢是宗喀巴大师。那如果说呃你们修学的呢是宁玛派的话呢，那也可以观想像是莲花生大师，或者说噶举派的话呢，可以观想密勒日巴或者是马尔巴大师等等呢，都可以，就是观想和自己主要学习教派的这个祖师呢，那观想呢他们在前方，那他们的四周呢就是有其他教派，那乃至于像是汉传的这些传承祖师呢围绕在四周。디기 조 천, 아니, 첼로 리소마 치발라 다나 자야라 펜도 첨보 요래. 那这样观想的目的呢，就是为了呢，就是我们对一切所有不分教派的这些传承上师呢，都能够去修精进。ane diwa de la ya ta so so rangi ke thoma chende ngoto ke lama zo khari ne cheno ko sa kyang go chimbo choda ta de ga na ji di nang shin ki so so ki lama kha yo ba thoma thangbo go chu ba ni so de thama ba do lama chi zam yo ba ta so so le na lama ni shu ta ji yo re lama ni shu ta ji bo de she re da ane so so ki ngo so she je de ba ada ji so so le che je de ba ane kui yuen de sam lo da sung ge yuen de da ki da oda shegi nga ki jade zo samlo shida. Ane tu ki yunden la deda ki chamba de zewe ki tu ane be so so le ya so she sik she mo tse tse shu de ba. Oda tende ki kusung tu ki yunden de ten shi be to ne ane deda lama go ne ju bo tu samlo ta ne ane tama de bo tu deda tamche sangi ngwe yi samba. Oda sangi ngwe yi samba jite ane deda le ya japson jo ne 아니 지존라마 고자랍디 진 세야테 다게 진게 사베 개와디 세데 안도나 싱에 담바 니제네 반델라마 나바 타발라 쇼로가 숨디 소소라 니기 안지 칠로라 마코베 토네 둔데지 아니 마자 된지 닝고 루베트니 겹스 치 삼바지 허다 된지 삼로 단결에 那在他们的下方呢，就观想就是尊者，那还有其他一切和我们具法人的上师围绕。那我们在观想善知识的时候呢，那以我个人来说呢，就是我有21位善知识，那我会把我所有的传承善知识，我所有的这些善知识呢，那都观想在前方。那在观想的时候呢，我会观想他们21位的这个容颜，就是他们的身相。那在观想他们容颜身相的时候呢，那就一边去意念他们的身功德。那同样呢，一方面呢，就是回想了他们的声音，无论说他们讲法的声音也好，或是他们平时讲话的这些声音，然后去思维他们的语功德。那还有呢，去思维他们的义功德。那思维义功的时候呢，就观想这些和我具法人的善知识呢，他都具备着悲心以及慈心呢，然后看着我，然后是以微笑的方式呢做表示，那就表示说他们其实是具备了悲智的这些功德。那在观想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念，就是希愿至尊上师及长寿的这些偈颂呢，我们可以念三个偈颂呢，然后来意念他们的恩德。那在意念完之后呢，那最主要就要去思维到说，他们呢都是真正的佛。라티레 라마데라 인지 민지 표규 낭데 치고 말다 견한조 망체 추규 빼나 아니 한수한 다 야루기 라마데데 망보치 토마테 용어 샤다 인기레 덴조 칸 토마 라마 템바데 테네 손데데다 탐제 소소랑이기 상경의주 두시샤네 라마데 땡고요레다 어디마도 양 알아도 부유낭데게 라마데 테반 디치불라 삼노타요 말에 那在思维的时候呢，就是不要只思维就是藏系的这些思想，就是我过去呢就是学佛呢所接触到的这些善知识呢，那全部呢都可以观想在里面，就是和我具法缘的这些善知识，无论说它是什么传承哪一个教派的呢，那我们都可以把它观想在里面。
哦呀，他上界的他上的他去工作过点的那么的你当，他看那是一个那最春节里呀，的他去工作我一上把钱。那以上呢就是佛宝。那观想完佛宝之后呢，接下来我们观想法宝。那法宝呢，也就是除了我们的正皈依、灭地和道地之外呢，那所有一切呢，就是有关于佛法智子的任何一个字呢，我们都把它视为是佛宝来恭敬。他第话了，跟着过去，伢让怕别错那么当，俺大概那些上界给那么些生意给哦，为什么去被跟着给带那么带他他们家咯，俺的跟着过去我一上吧，带他家里工作什么的了，人工日别的你叫做去，叫做企业的呀，让你几个吃到满意吧。这叫做企业的，左边抢就嘛，多就把都叫做企业，叫做企业的呀，让你几个吃到满意吧，可以东南来这边吃到满意吧，他也别满足那个，他当然别身边他们家。哦呀，上级给公报特别，切都，俺那教授去上不去。那观想完法宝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观想身宝，它就包含了一切的声闻缘觉，还有菩萨圣者呢。那我们观想呢，他们都是身宝，都是我们的助伴。那在了解三宝之后呢，我们就自成的皈依三宝。而且我皈依的目的呢，并不仅仅只是为了我自己的安乐，也不是为了我自己呢一个人脱离轮回的痛苦，获得解脱。我皈依的目的呢，是为了一切有情都能够承办佛果位，然后为此而皈依。哦呀，去，还讲着公不的着，他什么种的这个玩的，什么种的这个玩，讲着公是的，哦的，什么种的这个玩，他第一节里呀，讲着公不的给做卡的朋友玩的是呢，第一节里呀，偏头玩的，没把了这就那样。thế này chăm đồ công bát đi ngarang su ki chăm đồ công bát đi anh chị sinh nhật tiền su ki nhắm lên đi thì nàng là đi phen thâu huy ở đấy ở đây là chơi là ya chăm này cũng cho xong là thằng đó thẻ bát de chơi là ya thẻ bát rằng sĩ mà thẻ bát de sưu chế bộ用呀ở đây đến đây cái 用呀 là số mà anh ấy hiện tại mình cho cái anh ấy朋友全部有的ở đây thế那我们观修皈依最主要目的呢，就是为了串习我们的心，让我们的心能够去修学。那这样串习对我们有什么好处呢？那一方面呢，就是之后如果我们想要修学圣摩他的时候，因为现在就在串习修学的缘故呢，所以之后呢，我们对我们的所缘呢能够兼顾，而且除此之外呢，也是帮助我们修行，对于三宝、对于善知识呢修行，所以对于修行还有修静。所以对我们来说呢，有极大的功德。他等你抢救给什么公不的送了呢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观修发心。那发心呢，也就是升起为利有行、愿成佛的菩提心。那我们最主要呢是要去思维为什么要升起菩提心。那可以从5个科判来做思维。那第一个呢，就是为什么我要承办一切有情的安乐？那这又可以从3个理路来做思维。那第一个理路呢，就去思维到说，因为轮回呢，它是没有一个开始。那因为轮回没有开始的缘故呢，所以一切有情在过去世都曾经当过我们的母亲。那在当母亲的时候，就如同今世母亲一般，放弃所有的生财受用，照顾呵护着我们。因此呢，对一切有情呢，升起念恩以及报恩的心。所以为此，我要承办一切有情的安乐。那第二个理路呢，就是思维到说，我呢是想要离苦得乐的，我并不想要生老病死，乃至于像是苦苦、坏苦、辛苦，任何一种痛苦呢，我都不想要。那一切有情呢，他们和我一样，他们也是想要离苦得乐的，所以为此我要承办一切有情的安乐。那第三个呢，就是因为我们所有的苦乐呢，都是关待于他人的缘故，所以为了自己以及他人都能够获得就近的安乐，所以我要承办一切有情的利乐。那
第二个科判呢，就是第二个角度去思维说，虽然说我想要成败一切有情的安乐，但是我是否具备这样子的能力，或是具备这样子的功德呢？我会发现说，其实我并不具备这样的功德。我除了只能够短暂或者是帮助到少数有情少数人之外呢，我是没有能力呢就近利益安乐一个有情乃至一切有情的。因为要就近安乐利益一个友情呢，需要了解友情的生气、根气、圣洁及希愿。但我并不具备这样子的功德。那不仅仅是我，乃至像是居力天神、梵天，还有地势，或者说像有具备地道功德的声闻缘觉等众，他们也不具备这样子的功德。那第三个科判呢，去思维到说，那谁才具备这样子的功德呢？那会发现说，唯有呢二质量圆满的佛陀才具备这样子的功德。那佛陀因为二障已断，而且圆满所有的断证功德，所以他能够如实了知一个有情乃至一切有情的根器、圣洁及希愿。那第四个部分呢，是回到说，既然佛才具备这样的功德，那我是否能够成佛呢？那我们就看到像是导师释迦世尊，或者是迦摄佛，还有燃灯佛等，那他们在过去因地的时候呢，那其实和我一样，所思皆烦恼，所行皆恶业。那因为在心绪当中升起了慈心、悲心、菩提心的缘故，然后由此累积三大而生的奇迹的资粮，而能够成佛。所以我知道呢，佛陀他并不是无因而生。佛陀如果是无因而生的话呢，那它就是常法，或者是不存在，那我们就不需要辛苦的去修学地道的这些功德。那同样呢，佛位呢，它并不是透过不顺应而产生，因为所有的有为法呢，都是透过相顺应而产生。那佛位呢，也不是透过个别因而产生，因为我们知道说，像是种子生苗芽呢，都需要各种因缘和合才能够产生的话，那更何况呢，是圆满正等正觉的佛位。那要承办佛位呢，需要透过智慧之粮断除恶障。那要有智慧之粮断除恶障呢，一定要菩提心作为依靠。所以由此呢，我要升起菩提心。那第五个部分呢，就是回到说，那我如何正修菩提心呢？也就是在我一天260中，我所有的行住坐卧，乃至于一呼一吸之间呢，所有一切的无记行为，我都祈愿一切有情从现在开始承办佛位。一切有情从现在开始累积成佛的因，我从现在开始承办佛位，我从现在开始累积成佛的因。那请说如是思维。
哦呀，就他点的就是感觉嘞，他长久生光马上就生了重大者，他点的长久生别动吧，他长久生别动吧，领的菩萨切，哦，他的嘞，那同样呢，观修菩提心呢，也是在串习我们的心。那接下来呢，我们就一起受持菩萨戒。那么，呀，他点能了有呢，哦，那么叫我世界呢，上师诸佛及佛子，打了光包这都是，祈请哀悯意念我，其他人问题的些个，如其往昔诸如来，长久土里盖巴当，从于升起菩提心，长久三百拉巴拉，菩提萨埵诸学处，在他人心那巴达，如是次第上安住，大讲着了判断度，如是为利有情故，长久三里盖吉心，愿我一发菩提心，长久三百拉巴拉，如其所需诸学诸处，学处，人把心都拉不起，亦如次第能修学。哦，他的嘞，他拉嘛叫我世界呢，上师诸佛及佛子，佛子，打了光包这都是，祈请哀悯意念我，其他人问题的些个，如其往昔诸如来，长久土里盖巴当，从于升起菩提心，长久三百拉巴拉，菩提萨埵诸学处，在他人心那巴达，如是次第上安住，大讲着了判断度，如是为利有情故，长久三里盖吉心，愿我一发菩提心，长久三百拉巴拉，如其所学诸学处，人把心都拉不起。亦如次第能修学。哦，的嘞，他连顺便告诉，安尼，哦呀，连顺便告诉，我的，哎呀，长久三百多吧，那不打过去，他让我们也提醒下巴，他就么样的吧，做个三件那个长久脱开吧的，长久三百交吧了，其他老板那些大家身边他们这个都长久三变形，长久三百交吧了，出现的那个三百几，针对这些别多呢，安尼连顺便的做吧的，长久三百多吧，那不打吧，俺人嘛，多吧，可能工作派出300个，可能绝对能了呢。那接下来第三遍呢，就是我们照着寄诵的内容呢，然后边思维，然后边来念诵。那一开始呢，就观想所有的传承善知识呢，还有和我具法缘的上师以及诸佛佛子呢，就在前方虚空，然后呢，倾听我，意念我。那我在他们的面前呢，就是升起我要受持菩萨戒的心。然后呢，思维到说，如同过去诸如来呢，他从发起菩提心，然后呢，修学菩萨行。直至成佛。那今天呢，我也是为了一切有情的缘故呢，所以我要如同过去的如来一样，修学菩提心，行持菩萨行。然后念到最后面，一如次第能修学的时候呢，就要观想在我们情绪当中呢，升起清净圆满的菩萨戒。那么叫我世界呢？上师诸佛及佛子，是他那公婆这都是，祈请哀悯意念我，其他人问题这些个，如其往昔诸如来，有土里盖巴当，从于升起菩提心，那就300拉巴拉，菩提萨埵诸学处，其他人心那巴达人，如是次第上安住，大家说了判断度，如是为利有情故，那就3里盖吉心，愿我一发菩提心，那就300拉巴拉，如其所学诸学处，人把心都拉不起。亦如次第能修学。嗯。
哦呀，他的呢，第一节了呀，学了个第一，俺抓给呀，他代表成绩什么给吧的，成绩什么东巴领域的，好像给我什么轻松，他给我吃了芒果的，给吧呢给吧吧的，俺那几个说那么老钱不，我的给在这个那么给这不云嘛，这不穷的呀，给天天给我老钱不去轻松，上面搞的抓给。แต่ขณะที่ดีเจละตาเดต้าเป็นชั้นจุดสมัยตอนปัจจุบันลับกินนะตาตอนปัจจุบันยุลยามสุตัวไปนะเดต้าจับละลับกินเดต้าจับตามิงเกว่าลุกิคนเนี่ยสิมเจละเนี่ยว่าตางากิคนเนี่ยเชงกิเกยนจับตาอันนี้ยีกิคนเนี่ยลุเชงละเกยนตัวกิลุเก็บละโซบะตอนนั้นลงอ่ะยีสุมกิคนเนี่ยสิมเจละมีเพ่งบัดเนี่ยว่าจงเสกชิกิไหมเพ่งบัดเดี๋ยวบัชิตัวบัชิกิสามเบกิคนเนี่ยสันละทำจ่าชา接下来呢，今我此生不虚度，今我善来人中生，今我生于如来家，成为如来亲长子。那在念诵这个偈颂的时候呢，那我们就思维到说，今天呢，我难得受持如此殊胜圆满的菩萨戒，那要升起一个欢喜以及随喜的心，能够在这么殊胜的日子呢，然后来受持菩萨戒。那即使我现在死了的话呢，我也不会有任何的遗憾。那无论如何，我至今当前负荷此家业，勿令所行有玷污，于此无垢尊贵种呢，那就思维到说，既然我已经受持了菩萨戒，成为佛子，那我所行的一切呢，就要如同菩萨学处一般，也就是呢，在身语意呢不伤害有情，那我们的身呢不去捶打伤害有情。语的部分呢，不去讲述他人的过失，不去谩骂他人；那意的部分呢，心的部分呢，不要去看别人的这些过失。那总之呢，就是尽我的能力呢，去利益一切有情，然后尽我身语意的能力呢，不去伤害任何一个有情。那立下这样子的誓言。印度大师这部语，今我此生不虚度，没十八来我头。今我善来人中生，一定上界的时间，今我生于如来家，上界世俗他就多，成为如来亲长子。但能大概今年讲，无论如何，我至今日常准备来咱们的，当勤负荷此家业，专门准备日的啦，勿令所行有玷污，专门准备尿包没就在这儿吃，于此无垢尊贵种。哦呀，就他对对去，他归生是归佛归法，归生归生是归佛归法，归生归生是归佛归法，归生诸佛正法显生三宝尊，从今直至菩提永归，无一所修说法诸资粮。为利有情故愿大觉成，诸佛正法显生三宝尊，从今直至菩提永归，我以所修说法诸资粮，为利有情故愿大觉成，诸佛正法显生三宝尊，从今直至菩提永归，我以所修说法诸资粮，为利有情故愿大觉成。哦呀，其他的呢，之前，嗯，长久的sem，其中我们呢，我们头发印呢，他 sem 了呀，安尼我建议呢，的穷了多的，现在人建议呢，的三百六千了多的，安尼大概那是现了呀，哎，现给原来的同为落地呀，六千了多的。先给跟同为落地呀，修穷了多个我也其中写话呢，安尼我现在修全部有，我修全部有的，我长不赢，我短不赢，但哪来长我看他哪来现在sem那了，让新买把修全部用的，而且都是用的，长久给sem给我做给，但恐怕没对，安尼我做刚一的这个样的。那我们能够好好思维菩提心的话呢，那自然我们心绪当中我慢等各式各样的烦恼呢，它都能够减少。
那悲心等诸多功德呢，也能够不断的增长。那因为修持菩提心的时候呢，我们更能够呢去观察别人的功德。那因为观察别人功德的缘故呢，我们去观看别人过失的心呢，它就会慢慢的减少。那也因为呢，我们在心绪当中，就是如果是我慢炽盛的话呢，那很容易呢，就是认为自己呢什么都是对的，做任何事情呢，对的都是我，我没有任何一点的错误。那自然而然，那所有的错误呢，都是你们的错，都是你们的过失，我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的。那也因为有这种心态的缘故呢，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呢，才会遇到各式各样的困难。白那俺让做广大是对不起噻，对广大谁的拉推啊，俺做拉图的图个名的哇，广大谁个气的，俺做了拉卡波用卡波用个的哇，我到长期给身边俺让做个伢来的没的，他广大谁的卡过呀，对不起是，对不起是的广大是的，俺哪的意思，俺哪早年的哪没事个哇，我听。所以呢，就是我们平常会讲说对不起嘛，但是我们是否很容易呢？就是常常跟别人说对不起呢？要是如果没有修持菩提心的话呢，就是要跟别人说对不起，其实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为什么？因为在讲对不起之前呢，首先就说啊我是错的，但是如果说我总认为我是对的时候，我怎么会去跟别人说对不起呢？当然做长久嘅生嘅人咧，卡住切土巴因呐，但本来米只先嘅这个说说了，个个当不因呐，个个都不是当不因呐，个个当年了，这个啥个也有嘛，个个当年可能地个啥个人嘛都，俺做个个贴不得了，穷要嘛嘞，俺做个个贴不得了，穷人穷的三个嘛嘞，但长久嘅生人咧，真的个个当年可能个完了吹掉了，个个当年可能个完了吹接。아니 스튜디오를 마도 그거 템이랑 아주 경험을 삼기하면 그거 땅에 고나라 그거 캡사인 있어봐요 고나 그거 태버도 지레디오 알바 세상 하나 쪽에 삼려 나오나 아니 한쪽에 콩도 써야 되겠는데 콩알아 그거 땅 샷세디 하나 남아서는 그거 땅에 되게 그거 땅 소소라 그거 태버다고 소 직당 천안질래 소소라 경 쇼지라고 여봐 천안지라 경라야말 경 그거 땅에 되라 돼요 那特别是如果我们能够观修菩提心的时候呢，那假使呢，就是我们被别人骗的时候呢，其实也没有任何的关系，因为我被别人骗呢，其实我没有任何的这个损失嘛。那有损失的是谁呢？有损失是骗人的人。虽然说他觉得说他好像骗到我了，实际上他是在骗他自己嘛。那被骗的人，因为我们有观修菩提心的时候呢，你也不会太在意这些。那真的被骗的呢，就是骗人的人，因为他骗了他自己。어디를 디인데 텐데 삼로 코인데 아니 셴라 뇌린 제도기 삼로디 코고 말해 코 셴라 뇌린 제도기 삼로디 슉총을 아치 코 닌자 삼삼 닌지기 남르 가나 닌지기 남르도 따와 세야디 균세 딜라부여래 那也因为就是我们有菩提心的时候呢，我心里面呢就是不会升起这些想要伤害他人的这些心。那乃至于说看到伤害别人的人或是欺骗我们的人呢，我们内心只会对这样子的人呢升起悲心，觉得这个人真的很可怜。어다 두즈래 제자 다 텐데 지체 다 텐데 찬주기 셈기 강라 당한주 슝강라 마 삼로지 땅바 있나 다 슝에디 슝디 마 로그인다 다 가서 가봐줘래 저와 친구 내가 탐지도 제수 송도 써야 들어와 대봐 들어와 第恰切性加速器有一把多的是， 차지지 겹서 쳐오스 다 저와 친구 두다 내가 탐지도 제수 송도 써요 저와 친구 써도 다 라마 대다기 랑기 디제 자외 라마 상예의 전주 선바대다 탐지기 다 저와 친구 써도 저와 인지 친구기 고네 랑네 아니 제수 송로나 상한조 투다 나바군도 제수 송로나 소야데 당한조 제수 송고 라메기 간 투다 나바군도 제수 송송바래 당한조기 냠레 매베기 깽기 아니 라메기 제수 마송아 타고 초르기야마도 라마라 니리 요마 라메 투제라 니리 요마 인지 첨부 써도 심지어 탐제라 메비 인지 첨부지 인자 니리 요마 나란조기 냠레 매두 아니 랑기 되바도 툼바이나 라마디 야보 랑기 되바도 마트나 라마디 냠바 오다 덴데기 랑이기 셈디 차당기 왕도 송에 dob기 송에 왕기 아니 라마라 니리메바 따부지 니리 요바 자 라메기 저 뒤다 내가 탐지도 제수 마송 왔다고 어쩌고요
那接下来呢，就我们回到修仙日光的正文。那上一堂课呢，我们讲完了第一行，就是一切时中，余诸具足大悲至尊正视着下，顶礼皈依。那今天呢，我们就从这个愿以大慈大悲普于一切时处，随方摄受开始做解释。那这边讲说呢，就是希望就是善知识呢，他能够以大慈大悲呢，在任何一切的时处呢，都能够摄受我们。其实就算我们不祈请呢，善知识他本身就是具备这样子的功德，因为他心绪当中具备慈悲的缘故呢，他对于任何的有情呢是没有任何的远近。那有远近呢，有远近区分的是谁呢？是我。因为呢，我心绪之中呢，就是我不具备这一种大悲心的缘故呢，所以呢，我就以我自己的需求作为考量。诶，这个善知识好像对我不错，诶，我就和这位善知识比较近。这位善知识好像不顾我的需求，诶，这位善知识呢，他就离我比较远，他就跟我比较不好，所以呢，会去就是计较亲疏的呢，其实是我们。那对于善知识来说呢，他其实在任何时刻呢，他都是以大悲心呢在摄受着我们。对呢，我举例来说，当然说释迦牟尼，我们做前面的时候，他讲法啊，你们好好做，是那么一呢？아니 ngaranzo chona digba pangore gewa dugu gore songwa ina chomde de ngoso pen songwa ina ngaranzo ki samlo la ngada ngada bo ki samlo na la khari ko gore sena chomde de ki ngala sungu du sangwa lamsa ale khola sungu yeser pechi kho digba khasan digba sa so kho digba pang digba sa gudu kho digba maji se de khola sungu yeser kho gewa shede dugu mindu khola sungu yeser samgo mado ngaranzo susu rangi la chomde de ki digba pangore gewa dugu re ngala sungudu sambe samlodu khogu amaro nganzo namgyule ngaranzo mangche zo di karitu desha sena ngada wala ngarange nyamnyo oda chingyen sene sosogi gyula ngage de shukchenbo yodi ane mi labja khare jana ngala labso samge khogu mendwa chik shenjila labgi yobata buche mangche oda di zo ngaranzo ki nyumongi shukchebe wangi insare。 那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说呢，假使世尊呢现在还在世上，那如果说我们去听世尊讲法，那我们坐在第一排的时候呢，那世尊呢就对着我们说呢，就是哦，要去断恶修善啊。那这时候呢，我心里会起怎样的作用呢？我是以我来说，就是我还有类似跟我差不多的这些众生来说的话呢，那我心里面会升起什么？我想啊。世尊讲断恶修善呢，是跟旁边那一个人说的，因为他昨天才造了什么恶业，所以世尊呢跟他说呢，你要好好去断除恶业，你要好好去修善。那为什么我们会有这样子的心呢？最少就是因为说，这是我的经验，就是因为我们心里没有慢心嘛，所以听到这时候你就觉得说，哦，世尊讲是在跟那一个人讲，他不是在跟我讲，他不是叫我去断，就是叫那个人去断恶修善。哦，对对对对，我那样子给上这张，他等待给，俺的等待去要的，他释迦牟尼佛给谁发白呢？他眼等待修呢，专门的给谁马白不切，现在给剩下了等待修呢，发白呢，差了呀，眼给了你们给差了，啊，专门的眼人都是，眼等待修呢，俺咋了拍马上？我大个人，sem了恰当给拍，宽拍我给让西没把小周要的。 디 고 카요 말다 코리아 강준이 말을 코랑 유mon베 상황게 왕기 쪼고요. 那或者说呢，就是世尊，我说现在在世的时候呢，那我今天呢，就是请世尊呢到我家去用餐，但是世尊呢没有来，他反而跑去另外一个施主家的时候呢，然后立刻呢，我心绪中的烦恼就现起来。你看世尊他就是有这种爱物亲疏的差别，他就是不来我这边，要去那一个人的家里面。那这个呢，其实也不能说是我们的过失，因为这个最主要就是我们心绪当中的烦恼。我们烦恼它就是不由自主的就会现行，然后现行之后，我们自然而然就会升起这些爱物亲疏的这些分别。 나 덴데지 삼로 땅바이나 경데 술라라도 캡산데 술라라도 덴데 nganzo ngage kone kyonje bada shengi yigi kone kyondo lo kebaina 경데 술라라도 캡산데 술라도 경데 수수 캡산 ngala duwe lamnge kansa ngala duwe yo mar nga tigwa saya gyure rowa tigwa sagiya kyondo lo kebala chaju sembe chobada gegu yare ti 수수로 경마도 캡산 요마래. 세상 하나쪽에 삼로 나라 덴데기 삼로지 땅니 단데 미시엔지라 람나 하나나 마서나 캡산 요바다 부지 디기다 부지 뭐지 디기 말해. 디기 땐도 대화 말해.
那所以我们去思维到说，我们如果这样去讲的话呢，到底是对谁有好处，然后到底谁会吃亏呢？其实真正的吃亏的人就是我自己嘛，因为我自己呢，就是看到了过失，实际上并没有这一份过失，但是我见到了这样子的过失，那因为刚刚有讲，就是我们去看别人过世的时候，其实就已经违越了这个菩萨的这个学处嘛，所以吃亏的就是我自己。那为什么会吃这样亏呢？就是因为自己心绪当中的这些烦恼是兴起的，那乃至于说呢，我自己觉得说啊，你看他就是有这样子的爱物亲疏的心，然后不仅仅这样自己这样想，然后又跑去呢跟别人说，然后去跟别人说的时候呢，好像内心呢会有一种快感，就是啊，有人跟我一起分享我的这个正确的这一种知见。但实际上，这种安乐它并不是就近的安乐。다 되네. 다 진짜 내기 돈이 지금 안 쪽에 자와 쳔비 두다 내가 탐제도 제수 송도 소야 되래. 다 냠내세디 조지 가리어레서나 안 쪽에 셈 생에들 빼 콤시 독자 쉬어지요. 빼나 안 쪽에 생기 견도게로 당부 깨기래. 그러와 디두자레 띵엠바레샤 삼기네 로기 삼기 낭로라 챙기래. 다 템바디기 대박 강 말이야. 쟤네 대대는 디기로 대네 디기로 카드 좀네 디니로 쟤네 대박 강 말에 칸이 라그래. 다 헤디 라 셈나 템바 대박 강거 아마 딱고 인지민지 랍사치 과래. 생기 견 죄사치 과래. 다 생기 견 죄사데 미치 잘라 조거 당보. 다 미치 잘라 죄서는 어디 미치 잘라 생기 견 줘봐데. 한 대박 강 말에. 현민이 잘 되어가 근데 가장 지라 수수기 강가라 생기 견조 지치도 생기 견 레레 접에 되죠 가져 돌아당서 생기 견 레레 접이 애니 딕바 가져 싸서 생기 애니 딕바 소소랑이 접에 딕바 싸와 좀더 마세 생 심지 가져 지라 셈 초야기 동에 셈 초베기 애니 딕바 싸서 다 된수 참만 삼로당으로 다도 제대 아니 다른 지제 상이 지제 나니 지제 칼리 콤베왕기 아니 삼로탄의 샤부 다른 님의지랑 권은 주고도 취소 고세기하다 생기 견저 마도 생기 연된 주베 나직 주베기 고가 맹년도 지요하래 다 간데 최소 그러와 다 된대기 샘센데 뇨모베기 콤베왕도 도는 빼두자 차야요那所以呢，从这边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呢，其实我们的心呢是非常糟糕的，就是我们的心真的很不好。就是我们除了观察别人的过失之外呢，我们并不会只说哦，看到他的过失呢就算了，我们不会由此而感到满足。就是我看到别人的过失之后呢，我一定会忍不住呢想要去跟别人一起分享，这样我一定要去告诉别人说啊，这个人有多不好。那一开始在分享的时候呢，可能是只有跟一个人分享，但是呢，我们跟一个人分享之后呢，就会得到满足吗？不会，你会觉得跟一个人讲好像不够，然后呢，自己又做不出，又去跑去跟第二个人、第三个人。那久而久之呢，我跟我附近的这些旁边的这些人呢，我就是在讲述其他人的这些过失。那所以我们一天呢，在讲述他人过失的时候呢，到底浪费了多少的时间？那也因为呢，这个样子呢，造了多少的这个恶业？那由此呢，扰乱了多少人的这些心？所以我们就从这一方面呢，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哦，关于这一方面呢，从观察别人过失开始之后呢，我到底会造下多少的恶业，而且在这过程之中呢，是不会有这些善业的。所以，这东西那是光的对不起所以这个呢，就是说，我们的心呢，其实就是被烦恼呢所控制的时候呢，就会产生这样的相状。对吃东西的话没办法那么多吃的话肚子破掉了吧对不对我们想不过还也需要吃东西是吧看什么声音的对吧马上都他가지 먹고 가지 싸고 싸면 카면 매매 싸기로 와 카면 매매 싸게 되봐 요래데 루유데 루사 저거데 수지 인자 코 깨니 초라두고 가두고 말아 가자 자샤는 마도 마가바 제요 말아 답시요 말 저거 찍마도 메디 샘생에 될라 뇨모베기 가즈루나 카야요 말 균이 저거데 찍고 말해 那烦恼最大的差别在哪里呢？就像比如说，哦，我很想吃一些好吃的东西的时候呢，虽然说我有贪心，我觉得这个好吃，那个也好吃，我什么都想吃，但是我肚子呢，它是因为它是一个色法嘛，它是具形色的一个东西，所以
它的容量呢最多就是这么大，因为你在超过它的这个容量的时候呢，它就会承受不住。但是呢，我们的心并不是这个样子，我们的心呢是你给它多少烦恼呢，给它多少，它全部呢都能够吸收的。所以心所吸收的烦恼呢，你给它越多，它就吸收越多的烦恼。那就今天我们就修行的是吧，对不对？我有我的经验，我给你，那就你们看一看。我小小的时候有很多生气哦，我很多生气，那就我有当给谢的以后，我也还有生气，很大的生气。然后就我的弟子，那就我的学生弟子小沙弥，我有时候我打他，对，有时候我打他，他不听，那就他也不听，他学的不好。那就有时候他跳，那就他不听，那就常常讲了不听了以后就我打他，对不对？听得懂吗？对，那就我自己检查，那就我们那个时候应该六个小沙弥吧，我的家的6啊7个小沙弥对左右吧，那就我自己检查啊。今天早上我也生气，一个小沙弥不好做，中午另外一个他不好做，那就晚上下午另外一个不好做，晚上另外一个不好做，那就我生气，我骂他，我打他，哇，那就我的心怎么了？对，晚上我自己检查啊，我心怎么了？晚上也不舒服，生气，中午生气，下午生气，那晚上也生气，那就这样子做的话，1年360天生气，那就360天是吧？对不对？360天，我们生气的话，我自己不舒服在哪里啊？我修行的在哪里啊？我读了很久，我有当给学了那个学了五部大论学了很久，那就我自己没有小心的话，那就明天修行，明天星期，后天星期，1个月星期，那就我的高兴怎么，我的束缚，我的修行在哪里啊？那以后我就惯了啊，从今天开始我不要打他，我今天开始我不要骂我的小沙弥，我好好讲他，他没有的话我没办法，所以就现在我不打他，真的，这个是我自己的经验呢，对，你们了解吗？对，这是笑话，一边是笑话，一边是有意思哦，修行的意思，对。对吧？那就我们也这样子讲，我们就今天生气，今天我们骂他，今天我们就我的朋友10个人，那就今天我有一个不好的人的过世，我们就1个人讲，第1个人讲，第2个人讲，第3个人讲，第10个，那就10个人讲的话，时间还1天不过吧，对不对？那就还不过的话，打电话给还有过世讲。这样，对不对？那就过世讲，还不过的话，新闻里面我们写字怎样过世，那就讲，那这个时间是全部都是浪费啊。那就这个是习惯了，个性习惯了，对。那就我们佛教，我们是学佛法在哪里啊？我们修行在哪里啊？我们就给立法学五部大论的话在哪里啊？我们学菩提心修行的在哪里啊？很难。我天，看这的真的就想。马拉巴那现到了我穷学那个都的真的啦，米拉我穷学都的，人看到那图面都我被穷那个都真。对，没错。
现在我们的个性里面最重要的是什么？穷举你 KQ 要嘛的些的，这个错了，真的错了。我提的，穷 KQ 要嘛才能看到完吃亏，啊，吃亏。吃亏啊！你一定会打哦，你一定会打。那个你最快不最快？穷举你来叫嘛的，来过了。瞧他一进没进联络了，瞧他穷了个的，稍你的穷了嘛。他听说上路看个看你那个的，强就给sem 过一发心做的话，那就这个全部都关了，卡里没有差个的。那就有同学说呢，就是我们受到别人怎样的时候不讲很委屈啊，就是看到一些故事来讲不讲的时候会觉得很委屈啊。那人家说其实没有错，这就是我们目前的习性。那我们的习性就是什么？我们的习性就是我不能受到一点委屈，我不能受到一点点亏，我不能吃亏这样。我吃亏就是不行，我就是不能受到委屈。那对于这样的心，我们该如何去调整呢？就是透过观修菩提心，还有观修皈依。你用把它看了个的。疯子，疯子，我是疯子，厂长，俺用不着为完，开始俺sem了呀，看就么就天呢，大家切的俺sem了别搞为，俺让心的，我的嘞，那人家说他有时候他就像疯子一样，他很想观察自己的心，就是看自己的心到底在想什么东西，他会一直去看自己的心到底在想什么。对吧？其实听的，俺让就上了呀，我当不赢呢，当俺就来过了，穷军的去叫嘛的是，穷其实呢，去讲了咋个的的是，来个的话，他去讲了咋个的的是。去谈的江浪修，可江浪修个的，天天来过的，俺这个这度假修的要的。所以呢，我们常常会怎么讲呢？我们最常讲的呢，就是啊，我们不能吃亏。你这一次呢，绝对要反击回去，你不能吃亏。你要是再这样下去呢，它就会爬到你头上。哦，你再这样做下去的时候，你就是在放纵它。我们会找各式各样的理由呢，然后来让自己呢不这么吃亏，不这么委屈。哦，对对对，天上那个三六那了，我的下给住的了。他那时候呢，看上去他当个 mens，哦，他看上去了，他常常去做的你把这个度假了，就把学不了，他来 mens，把做当去，当你他是当早年当 mens，我他的那有，这呢，第那了商业的成就准备出吧，但是有些个话，俺就随性个人。你把得了天天吃的七岁大话都吃的，你sem的空气的多重要，因为sem的空气多重要的，sem的空气多重要吧的，俺就错个要嘛，我天嘞，所以呢，就是在检查以后呢，那有一天人就跟他的这些小朋友说呢，就是从今天开始呢，就我不会再打你们，那我也不用这些不好的言辞呢去骂你们。那而且呢，在这些小朋友里面呢，肯定呢也是有佛菩萨的这一些化现嘛。那往往呢，我们就是因为不会察觉的缘故呢，就觉得说啊，我是为你好，所以我今天我要骂你一点，要怎样？但是其实呢，我们的心在不由自主当中呢，它就会越来越糟糕。因为就像刚讲的哦，我今天有6个学生，我一个一个骂，一个一个骂，那时间呢不知不觉呢，就是全部都花在骂人上面，那心呢就变得越来越糟糕。但是呢，最差的结果是什么？就是我们的心变得越来越糟糕，但是自己呢还没有察觉到。哦，对对，啊，俺娘的看上去了，写起有点大，我天嘞。所以现在是在跟大家呢分享我自己的经验。哦，对嘞，那他那时候看上去先给根据全部都呢，根据钱的马起啊，看上去先给根据的牛肉当，加上马起吧，干嘛都呢牛肉当小啊。那所以希望呢，就是从今天开始以后呢，大家能够就是减少呢去讲述别人的过失，因为一开始我们做不到就是完全遮止嘛，但是起码就是讲的次数呢，要比以前呢还要来的更少。嗯，牛肉当然因生意的有呢，老板讲去。哦，对嘞，安尼别的当然下个图个的上面呢，看上去老板讲的。要是觉得说呢，我从今以后呢都能够不再讲别人过失的话呢，大家请举手。
어테레 어테레 용으로 당기를 삼바 임바이나 다리 자주 셈베 돈발레 어다 잔주기 셈 콤바데 나란조 데데 치나 나란조라 수수랑이라 펜바마도 수수랑이라 네버 중세견 요마레 경큐네 요마레 或者说呢，我们觉得说我们之后呢，能够慢慢减少我们去讲述他人过失的话呢，那也是可以的。那怎么做呢？就是透过观修、皈依和菩提心。因为当我们在观修菩提心的时候呢，我们的心呢，它就会越来越趋向良善的这一方。 어테레 결혼서 라과nem 슈거르바 라과디 가레 디유를 질 도아 어디 가르사 就是大家如果觉得可以的话，就是在聊天这边，就是更多那边有个举手嘛，大家可以按那个举手，你们就知道说哦，你们有决心想要让自己就是观察别人过失的心，或是讲过失的心呢越来越少。 어테레 가르사 디네 이기 스테시 저기牛乳 다야 제기 인세 강투투. 어테레 어테레 非常感谢你啊非常感谢你他 kia 的 提有了就说 di kia 哦1 2 3 4他也不穷是也不穷他长话开了么个听到了哦他个那样他的1 2 3 4 5 6啊他被随喜7 8 9 10 OK 谢谢非常感谢你我他听俺那组结果的第个俺那组蓝瑞囊了看到组蓝瑞老john讲说的开对了穷没对呗接送说接着开对了穷没对呗接是对开上嘛都穷穷的要嘛第三路当呢哦他听说三路当的sem了牛毛的俺给的让些没把穷了住过来娘穷来住过来俺娘穷水果嘛的俺给群人多切过嘛可让些没把卡里给我住过来俺说哦他听能行住过来别呢哦他都是嘞俺说去가자 니마 로로 아니 차통사 베즈 낭로라 차과 차디기는 코 니마레레라 추나 아니 코 칼리 큐니 니마 로망보 차자스나 큐니 추마토나 차과 시부 차스나 아니 코디 니마레레라 추나 칼리 장마 차고도와 어디나시 차요. 所以呢，就是我们想要讲别人过失之前呢，我们就去思维到广论里面讲的，就是为什么我不要说别人的过失呢？因为呢，我想要好处，我不想要吃亏，我就去思维这一点啊。我为什么不要讲别人的过失？因为我想要的是好处，我不想要就是这些不好的东西。那当我们这样能够实践久了之后呢，自然而然呢，我们就会变得越来越谦虚，不需要刻意去照做，你呢自然而然呢就会变得越来越谦虚。 당의 교란조 찍라고 단다 교란조 최소직이 소미 차되어와 신기 최소기 최소 신당 신기 균균이 주기요 말 최소 신기 균균이 링기요 말 교란조 균이 링기요 말다 티 균이 링기요 말 최소 신기 균이 따기요 말 최소 신라 예배 균센도 제니 안조 요구그레 제구그레서는 안조 삼도 당기요 말 최소 시에는 매비 균쟁이 간주디 제고에서는 디큐는 삼도 당겨 말 나란쪽에 나란쪽 랑규 뒤에기 제도이 나란 유모 마페야 제도이 나란 유모 시외 등등이 자와디 두고요 삼 나란 땜바데 심전을 뱀비 제도이 나란 유모 시외 등등이 삼베 디삼도 당고래 그래서 어다 데레 那还有呢，就是这边想跟大家呢，就是特别说一下，因为在座呢，就是很多都是在佛法中心呢，就是有一些职务或者是事务。那大家呢，就是在做事情的时候呢，千万不要想说啊，为什么我们中心要做这件事呢？因为呢，别的中心有做这件事，所以我们也要去做。或者是呢，别的中心呢没有做这件事情呢，所以呢我们要去做，千万不要有这种想法，所以也不要呢去想说啊，别的中心呢他怎样有什么过失，就是我们这些不要去看别人的过失，也不要去想别人的过失，也不要去想说我在这个中心里面为什么要做这件事呢？因为别人有做，所以我们要去做，或者是别人没有做，所以我们要去做，千万不要这个样子。我们在这里面做事，最主要目的是什么呢？我们最主要目的呢，就是为了调服我们自己的心绪，为了降服我们的烦恼，所以我在这边做事情，或者说呢，我是为了帮助圣教，还有帮助友情的缘故呢，所以我在这里做事情。我们要以这样子的意乐呢，然后这样子的发心呢，来护持这些事情。
你给电报的身份了骗拖呀的，现来俺妈骗拖呀的，现当俺你被开发的企业给切度，俺你现了电报的身份了骗拖，贴去你上了当就要买的。那同样呢，虽然说我们在思维的时候呢，要想说哦，我是为了圣教还有友情呢，所以我在这个中心呢帮助别人，但是也不要想说哦，我在这个中心呢，我能够帮助别人的力量呢，比其他中心的力道呢还要大，我们中心呢比其他中心还要厉害，也不要有这样子的想法。哦，对的，我第一次劳动见面的时候，你应该记得吧？我有一个字，我讲你，你应该记得吧？你劳动汤不土地，台湾了土地，你自己老要的，他去做沙瓦卡切给那的，他有么给南瓜沙瓦就过去个要的哇死了呗，全个人们的米些。那个时候，人谢说他第一次见到罗董的时候呢，是在台湾嘛。那时候人谢有跟罗董说一句话，那不知道说罗董还记不记得？那时候人谢就跟罗董说：“哦，听说你要成立一个新的中心，那就表示呢已经开启了一个新的烦恼之门。不知道说您还记得吗？”现在你。哦，现在你现在俺就十切过来，谁的你一对就这十切过来，哎，你莫给啷个啥话就过切吧的，几个切个要的，现在第一种这个十切的，别没事不给全部的，我现在第一对谈到电把的时间了，偏别没事偏拖把的，就说让你给搞个工，也水一让切，别没事别全让做偏多全部的，我们做不到的事，你们做得到，这是你们的功德。其实给我想到了当那讲，原来没来的强求什么么样的，讲到什么的卡住工作呢，什么呀？你刚那应届的那么多大呀，我到落地上去没把考虑空白空空的，没事也不用过来。那所以呢，在这一点方面呢，我们一定要特别的小心，因为如果说我们的意乐没有调整好的时候呢，可能它就变成一个让我们产生新烦恼的一个途径，所以这是要特别小心的。那当然，我们在中心里面呢，那我们该如何去思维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去思维到说，哦，我在这边呢，我能够帮助他人，利益他人，所以由此呢而升起就是欢喜以及随喜的心，就是我们以这样子的心。那特别是以我来说呢，就是对于各位所做的这些行为呢，我也是非常的随喜，因为你们做到了就是我做不到的这些事情，你们做了我没有办法承办的这些事情，所以我非常的随喜你们。所以平常呢，我们是好好的观修皈依和发心，因为当我们能够持续的观修皈依和发心的时候呢，我们的悲心在心绪里面，它就会不由自主的呢，它就会不断的成长，不断的茁壮。第一确实能落了，就让做下点做个一年的，总看到这个一年，第一个按了呀，想就个什，全队推就通通就搞出呢，没事也不要的。所以大家以后在中心里面，就是无论是举办任何的法会，或者说有一些活动之前呢，要是能够呢花个大概一两分钟的时间呢，一起来观修菩提心的话呢，我想对大家都会有很大的帮助。你这些弄不了呀，你妈一年没多，这些弄不了，冲突草原的，他冲突错过的话，这些弄不寺院里面开会的话，之前讲到什么点就有，开始呢讲到什么点，什么个我蛮念过的话，现冲突错的看对面的，看对面的，看对面的谁了？你过什么让西面我念不下的。那人们先说呢，他当了杂神部主持之后呢，然后后来他就是定了一个规矩，就是杂神部他们在开寺庙会议的时候呢，在开会之前就是一定要先观修皈依和发心。那这个是以前没有的。那为什么要大家观修皈依和发心呢？因为以前在开会的时候呢，大家最常讲的是什么？就是你的问题，就是你的错，所以什么时候才做不好？但是在开会之前，先能够观修皈依和发心的时候呢，自然就可以将我们的烦恼呢就先压服下去了。哦，对对对，其实他强求给什么的，讲到什么的，强求什么光把第一呢？哦，他别没事别偏多全部要的，他对话的了呀，他的那他配置其实什么是人家了，就是配置第一啥有的，马对。那懂的，我他这里的几下，他老兄给眼睛，老兄给上了当当的，前两子了过些家不的，你前两子上了当，哦对，他做的老重要的，什么重大这样的，开确实的，我的地方了呀，看图前两子给重大这图大，说让你给什么接不起，
呈现你sem的卡瓦王的主对吧？卡里给王的主对吧？就是什么大节切的，百分之百给全部的，他推出个产品的这去查实。今天呢，因为时间的关系呢，那我们就先上到这边。那总之呢，就是在讲这些修心教授的时候呢，我会将我的这些经验呢，就是分享给大家。那希望说大家呢，就是回去呢，也可以去思考。那特别呢，就是我们所谓的修心最重要的地方呢，就是要时时呢去观察我们自己的内心，然后尽量呢让正知还有正念呢能够摄持。那这样的话呢，就表示说我们的心呢不断的就是朝着修心的方向呢在前进。可能약쇼직라可能캐란즈 낭로 캘렌칭이 망부총 신기 견주기 면스 토지치 믹스기 非常感谢你토지치他可能100%搞不修冲那今天呢，就是感到最欢喜的地方呢，就是在座呢有很多人呢都承许说，就是之后呢观察别人过失，讲别人过失的心，或是讲别人过失的行为呢，会慢慢的减少。那这是我今天最高兴的地方，所以非常的随喜大家。那我的内心也非常的欢喜。zambuling shide yongya gi yangla tuyo habla tuyo 这个呢，也是世界和平的一个方便。我的他他妈的我哪了那是那接下来呢，我们就一起回向。那将我们刚才所有文法的功德呢，回向世尊的圣教能够长久住世。那特别呢是三界法王中华大师的圣教能够长久住世，源流长。那我们也回向尊者，还有一些和我们具法缘的上师，以及所有的持教大善知识，法体安康，长久住世，他们的心愿能够早日成办。那除此之外呢，对社会有贡献的这些人，无论说他是否有宗教信仰，那有宗教信仰里面呢，无论说他是否为佛教徒，我们也祈愿他们都能够长寿无病，他们的所愿也能够快速的成办。那除此之外，我们也祈愿，世间呢没有任何的战乱以及疾疫。那总之呢，就是将我们三世所积的一切善根回向给一切有情。那祈愿一切有情呢都能够早日成办佛果位。그런저 단대 락바마 샤면도 락바 나그래다 락바마 샤시 那大家的手都还举在这边，可以放下来，不然大家手会痛。어야 잠베 바오 지다를 켐바당 곤도 勇猛文殊如实了诸法，大恨普贤菩萨亦如是。未能随从彼等清净学，我将此等善根皆回向。三世一切善事圣者众所作任何殊胜诸回向，我愿将此一切众根未行普贤善行皆回向。所有礼赞供养佛如来，请佛久住世间转法轮，随喜忏悔等诸妙善根，回向一切众生及佛道。愿此学领环绕国土中，一切利益安乐根源处。观音自在殿经咒尊，莲珠坚柱直至三有尽。日心显密教法册，善持为生顶上言。智慧离障事业缘，众生导师愿久住。喜愿至尊上师及长寿，尽善事业广传十方界。显慧教法明灯十三地，消除有情黑暗常安住。总之愿令善事皆欢喜，并以获得佛意之广闻。如来圣教遍扬于十方，修行所作妙善皆究竟。吉祥上师愿长寿，遍虚空界生善乐。自他尽罪而及之，快速成就佛果地。父母有情具安乐，一切恶趣横时空。菩萨任谁住何处，彼等心愿皆成办。乃是有虚空以及众生，愿无住世间，尽除众生苦。我念到了突击切，谢谢大家。我说人切土切囊，谢谢大家。谢谢仁波切，谢谢仁波切。谢谢仁波切，谢谢感琳达，恩仁波拜拜。切。